再爱得到，受困在汹涌波涛，冲不出勤劳，我只有含泪煎熬。我无处躲逃，绝处逢生路难找，寻不到解药，就让你含笑霸道。爱的到处如我心最深处，淋漓刀锋追逐你的不在乎，爱的到挥舞夜色更模糊，片片光阴斩落，泪水遮住我眼目。爱的到处如我心最深处，淋漓刀锋追逐你的不在乎，爱的到挥舞夜色更模糊，浅浅红尘落尽依然抬眼望日出。娘娘一子成魔，大王还记不记得那次出征之时，娘娘表现怪异，大喊一声我的儿啊，便冲了出去。哼，老岩鹰嗓子不错，你之前是不是唱过戏？还我的儿啊冲了出去。寡人知道怎么办了。恭喜大王，贺喜大王，大王都会动脑筋了。寡人要去阵前，陪着我家娘娘。大王，田武刚说大王会动脑筋，你就别出心裁。还记不记得上次湘江会盟，差点被吴起所杀呀？穷寇莫追，这个道理你们都懂。那娘娘追到楚国去，必有缘由。如你所说，娘娘一子成魔，那这个妖怪儿子，那就是娘娘心里的一根刺。反正这孩子呢，现在寡人也认了，是不是？那这刺伤得娘娘那么深，这不，都把娘娘逼魔怔了，逼到楚国去了。那寡人必须去阵前陪着我家娘娘，把娘娘心里的这根刺给他拔了，彻底把这件事情给解决了。大王，国不可一日无君呢。这林子成不是还有你跟燕丞相吗？难不成你们还能把这林子成给寡人卖了？我楚国的武技乃是最好的。报！禀大王，楚军大败，近乎全军覆没。你说什么？楚军近乎全军覆没。都下去吧。我楚国200,000大军全部葬送大齐，楚大强呢？有楚将军坐镇，为何输得如此彻底？还有那个魏文斌，全能道长，出征之前跟我承诺过的，为何会是这样？你当初为什么不劝住我？他劝了。大王恕罪，大王恕罪，大王。大王，你消消气。滚！200,000大军都是骗人的。
颠儿，赶紧集合人马，打点行装，寡人马上就要出发啊，去找娘娘御驾亲征。大王留步啊！燕丞相怎么了？大王一定要三思而行啊。啊，先王将你托付于我，当今国事可不比从前了。是，我知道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一个事，把那个强身健体之药通通都给寡人带上，到了娘娘那儿给娘娘好好补一补。是。接着说。大王，您若有个闪失，我大齐社稷何去何从啊？你不等于拱手把社稷让与他人了吗？你真要逼着我把临淄城卖掉不成吗？还卖城？谁敢卖？再说了，我老田家这不还有人看着呢吗？寡人心意已决，休要再劝。让开，大王，让开，赶紧收拾东西。哎呀，楚将军、魏将军，还有国师，有什么话要说吗？是不是让寡人亲自去仓库找一找，父王那一辈的降书是怎么写的，然后我有样学样的向齐国投降。大王，臣有罪。大王，万不得已，这也是个办法了。这也是个办法，我看你是脑子进水了，若不是听信你的胡言乱语，我也不会白白损失200,000大军。你该不该死？大王，那些士兵没有死，就是投降了。投降跟死有什么区别？哈，大王，那还是有点不一样啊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再说了，报告大王，大事不好了。还能有什么大事？齐国军队杀到咱们楚国了。